大家好，我是大兵。今天买了一些药给牛喂啊。夏天天气比较热，有些牛啊，平常正常温度是一般不超39度，但是像这种夏天的话，都能超到40度了。但是它也是没有问题的啊。不过我们得早早的预防，防止它中暑。所以加点这个板蓝根儿。有时候我还会加点这个藿香正气水或者藿香正气散之类的，预防它中暑嘛。但是预防它感冒，个别的牛有流鼻涕的，我就给它用一用。像这个兽用的板青颗粒一般是价格也不便宜，一小包10多块的样子。然后这个标量啊也感觉比较虚，所以说我就会采用这个人参的这个板蓝根儿，我觉得挺不错的，价格也不那么贵。然后我就给牛用上，感觉还行吧。之前用过一次，隔三差五给它用一用，感觉不好的时候就给它用一用，然后给它提前预防嘛。2根颗粒，直接给牛喂上。加完以后水就是这个颜色的，然后搅拌一下，让它均匀融化。可能这里面还有糖啊，稍微带点甜味，牛都比较喜欢喝。夏天嘛，有时候下雨，加上前一阵台风，白天热，一下雨就忽冷忽热，容易感冒。有的牛我发现有咳嗽，稍微有点流鼻涕，加点这个东西给它预防预防，效果应该还是好的。有病就是以预防为主嘛，等到得了以后，再治疗就晚了。一般牛稍微有点咳嗽或者流鼻涕，只要它不发烧，那就暂时可以先不用针，不用打针啊，先给它喂点药，一般自己就康复。如果发烧呢，那就得打针了，得退烧了。看这个牛吃的还行啊，一般天气比较热，这牛不太喜欢吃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拍到这儿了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